三师叔自不会与鲲鹏有什么关联。鲲鹏寻我，可能是有各种算计，有可能是想要蛊惑我与他合作。不管如何，鲲鹏是极恶之辈，我断然不会与他有半点交集。哪怕天道有意让鲲鹏回返天地，该站出来反对时，我自不会缄默不语。这是人族大利，断不容他再祸害尘世。有没有可能鲲鹏与天道禁忌有关？李长寿仔细地想了想，心底冒出了一个略微荒谬的想法。鲲鹏，浪前辈的坐骑或者手下吗？若如此，刚好对上了女娲圣人那一句他曾幕后操纵巫妖大战。但这个事儿可能吗？虽然我并不觉得浪前辈是一个好人，但始终是我同乡啊，看样子也曾与我生活在相近的时代，心底有点不太能够接受浪前辈与鲲鹏搞在一起。李长寿坐在那儿一阵思索，很快就摇头轻笑，哼，罢了，这事儿还是去问一问如今唯一能够开口的见证者吧。白先生，劳烦你一件事。水神大人尽管吩咐。用我的署名写2份奏表，稍后交给我这一具指导人。第一份奏表就整理上古妖庭妖师鲲鹏的罪状，一条条罗列清晰，记得将他残害生灵的内容记详细些。是。白泽低头应声。李长寿想了想便道。第2份奏表是关于各地炼器士清查域外天魔之事，尤其是在3000世界边缘之地。白先生你一个大概的章程就可，此事我们不必非要去做，表明态度就是了。水神放心，属下这就动笔。李长寿缓缓点头，指导人闭上双眼，本体在小琼峰上醒来，顾不得去研究心魔切片在元神之力的应用，以及此法对指导人体系改善到底有什么重大的意义。李长寿立刻赶去湖边。鲲鹏，浪人年纪，天道指引，这才是大事。关系此时身家性命的大事，李长寿当真是无法安逸。先是扫了眼草屋方向，发现莲娥正在一堆宝光环绕中打坐修行。想了想，李长寿并未惊动他，开启了小琼峰上层层阵法，留下了一纸纸条，身形就悄然回了太白殿。去拜见女娲圣人，自是要本体前往，不然无法承受那10庭神通。请来塔爷，喊上金鹏，李长寿化作一名青年道者，跟着金鹏出了东天门，朝天外而去。圣母宫的入口隐于虚空之中，李长寿去了几次，也算是摸清了大致的方向。行到圣母宫的附近，入口处已经出现了氤氲的仙光雾。4名灵秀的仙子提着宫灯花篮飞出，对金鹏和李长寿欠身行礼。拜见太白星君。李长寿从金鹏身后绕出，保持着这般青年道者的面容，对4位仙子拱拱手。小神求见大德大人圣母娘娘，还请几位仙子代为通禀。4位仙子浅笑盈盈，一人道：星君不必对咱们太多礼数，娘娘说过了，您无论什么时候过来，尽可入内去拜见，请您随我们来吧。言说中，4位仙子已经是凝出了云舟，请李长寿与金鹏向前。李长寿道谢之后，飞到云舟之上。金鹏注视着自家老师的背影，目中满是赞叹。啊，这就是老师的魅力，就连圣母娘娘都……李长寿突然转身看了眼金鹏，略微皱眉，目中带着几分严肃。金鹏顿时将心底的那一点小想法掐灭，心底又是一阵惊叹。老师连我心底想什么都能感受到，当真太强了。李长寿的嘴角轻轻抽搐，看金鹏的表情，大概就能够推测出金鹏在胡思乱想些什么。此时也不好去纠正。突然想到，金鹏面对自己时的这般情形，是否就如自己面对道祖时的那般，都是一眼能看透其想法，根据已有讯息对性格的把握，
从而达到近乎于读心术的效果，不经意间就能给人莫大的震撼。实际想想，却只是情理之中，意料之内。念及于此，李长寿道心顿时轻松了许多，泛起了一点小感悟，同样被他给压了起来，稍后再体悟。李长寿眉头轻皱，在云舟之上闭上双眼，心底划过一道道灵光。简单的梳理一下天魔之事，他突然得出了一个有些惊人的结论。已知道我得到了浪人年纪，且浪人年纪有所残缺的，只有太清和我，还有已经被干掉的鲲鹏。而天魔杜书人要一层层侵入炼气师内心，意图抵到我的身旁，对我说的这一句话，想不想看后面的内容？这话大概率指向浪人年纪，而只要他所指向的是浪人年纪，那就可以确定鲲鹏还活着，且跟域外天魔搞在了一起，手中掌握了一股可怕的力量。在这个基础上继续推导，可以得出什么结论？细思恐极之处便在于此。鲲鹏安排杜书人来做什么？来传达信息。天道安排黑豹去偶遇杜书人是为了什么？天道早已经知晓我在暗中监视黑豹，也有过上次红莲之事，传达讯息却被我直接无视的前车之鉴。这里的蹊跷之处在于，天道如果是要灭掉这个天魔，一道紫霄神雷就可以解决，或者是随便暗中派一两个高手路过也就除掉了。黑豹的重要性不言而喻。天道为了曾经确保封神大劫顺利展开，在混元金斗中与我对峙了12年，一直到封神大幕拉开，那劫运天道意志所化的道人之影才离开了我的道心。没道理会让黑豹外出做一些无意义之事。又知天道除却道祖这一部分与大劫意志，本身是不应该具有思考能力的，完全按天道规则行事，目的只能够是维护天地安稳。细思极恐的第一点就在于，洪荒所传天道至公无私，恐怕有误。李长寿额头沁出2滴冷汗，压住了心底那开始越发放肆的想法，将所有的猜测、所有的猜疑都单纯地控制在这件事上。天道安排黑豹引我过去，是否是在确保我能够直接接触到这个天魔，接收到鲲鹏传达的信息，让鲲鹏这个成功的概率可能只有5成的计划，变成了9成可成功。这里就有2个不同的推演思路，2个思路得出的结论天差地别。其一，天道只是想让我知道鲲鹏还活着，对那浪人年纪本身不在意。其二，天道的判断中让我看到浪人年纪对天地安稳有利。第2个思路完全不敢细想下去，能够推导出的可怕结果无外乎道祖与天道意志存在绝对对立。一时间，李长寿心底的念头异常纷杂，一个念头摁下去，一个念头就冒出来。待金鹏被安排在圣母殿中喝茶吃果果，李长寿去了那阁楼中，见到了女娲娘娘，表情只剩苦涩，看女娲娘娘的眼神都满是郁闷。正在书架前协坐的女娲娘娘也有些不解，你这是怎么了？还有事能难倒你这家伙不成？李长寿满头黑线。讲真，我是真的不想管这么多事啊，只想着安排一下封神大劫，而后带着一家几口跑路遁走。可现在的情形越来越脱离我掌控了，自远古而来的一股虾浪之力已经开始扭曲我好不容易展开的稳之领域。娘娘，弟子对您一向挺尊敬。女娲仔细想了想，笑道：哼，扯近乎可没有。先来画几本续集，你想问什么，我自然会酌情与你言说。
我这里可是有太清师兄都不知道的诸多事哦。总感觉圣母娘娘也有可能是幕后推手，只不过她的目的比较单纯罢了。片刻后，女娲创造的领域中，一头松散长发、身着简单素裙的女娲娘娘，翘着二郎腿坐在软榻中，手中端着一杯果酿，轻轻地用吸管抿了一口。你杀了鲲鹏就退，得了一本书册。随后鲲鹏就派了天魔来找你，天道帮这个天魔直接与你相会，告知了你鲲鹏那里有后续。坐在老位置正缓缓为墨水调色的李长寿点点头，差不多是这样。哼，这段可以画出来，挺有趣。娘娘，此时绝对没有半点虚假。你追得上鲲鹏？弟子的均衡大道平衡了金翅大鹏和鲲鹏的急速。金翅大鹏鸟弟子也特意喊来了，他也是当日的见证，您一问就知。女娲娘娘点点头，手指轻轻划过光洁的下巴，沉吟几声。那你为何不去试试能否追上混沌钟？李长寿顿时苦笑了一声。混沌钟若是此时寻回，怕是能够镇住截教大运，但此举无异于与天道对着干，必会遭受反噬。那你的意思也是在大劫中让截教先来填补大部分的封神名额，与劫灰坑洞？弟子可没这么说啊。但截教的问题确实挺多的。若通天去寻你帮忙，你该如何自处？弟子总不可能违抗三师叔的法旨啊。只不过弟子现如今是绝对没有这个实力均衡圣人老爷，均衡鲲鹏就退都已十分勉强。而且弟子试过，先天至宝不受均衡大道影响，太极图本身就有均衡之道。女娲端着琉璃杯思索一阵，先说要问什么？我估个价。鲲鹏与浪前辈的关系。李长寿话语一顿，又外加了一句：还有，浪前辈最后是否真的疯了？这两个答案就不收你咨询费用了。啊？娘娘您真是……因为我说出这两个问题的答案，对天道与老师是有利的，不会为此承担风险。而且你那500年的债还没还上，我倒也不心急。那答案是？鲲鹏与他算是相互利用，只不过大多数的时候，鲲鹏受制于他。李长寿眉头紧皱，苦笑了一声。果然啊，不能用自己的观念去看待这位同乡。人族之事。自远古而来的生灵，对后天生灵本就淡漠。第二个问题我也无法确切回答你。若用旁人的角度来看，他确实是疯了。我是知晓的，他有乘胜超脱的计划，当时无缘无故就将计划提前，似乎迫不及待想要获得与盘古神相当的力量，甚至为此不惜去动天地本源青竹2力。若非老师出手，与天道一同将他震死，这天地也就终结在上古第2次巫妖大战时了。这般着急，可是为了与师祖竞争？这个问题可是要另外的价钱了，你当真想知道吗？李长寿顿时警醒，起身对女娲做了一个道揖：弟子多嘴，请娘娘恕罪，感谢娘娘指点迷津。你这人最大的优点就是进退有度。女娲娘娘手指点了一下李长寿面前的桌椅：画吧，记得精彩一点。李长寿端坐提笔酝酿一阵，开始闷头搞起了文艺创作。趁机他也沉下心神，开始梳理自己如今所掌握的各种讯息。女娲娘娘如今不想得罪红军道祖，这点无可厚非。从刚才女娲娘娘给的暗示，我大概已经明白，道祖与浪前辈当年都不怎么干净。在这个世上，没有绝对的黑与白，毕竟规则是胜利者制定的，是非黑白也是胜利者定义。洪荒就是如此凶险，当生灵拥有改写各类自然法则的能力，世界的本质只剩下残酷。还是想想怎么脱身吧。
过了不知多久，李长寿手边的画稿积攒了半尺高。女娲娘娘打了个哈欠，放下手中的书册，突然开口问：鲲鹏之事，你想如何处置？可需我帮你对付天道解释一下因果，比如是我派你去混沌海中找寻鲲鹏的踪迹。李长寿手中不停，头也不抬，小声道：无妨，弟子已经准备妥当。好，你是如何准备的？弟子做了3步计划，第一就是上奉玉帝陛下，陈述鲲鹏之害，将鲲鹏打为3界通缉的吉凶，破坏鲲鹏假死的谋略，与他划分清楚立场。第二是在3000世界周边地区开展清扫域外天魔，创造美丽新洪荒的活动。刚好地府轮回塔有一只神兽此前让弟子有些不爽利，这一次让他戴罪立功，挨个世界去探听万物新生。第三，躲个100-200年的，就在天庭中活动，与各位先生联络感情，与玉帝陛下增进一下君臣之情，顺便做一些对封神大劫的准备。女娲嘴角轻轻撇了一下，你这当真不愧是闻者之名。不然弟子除了表明态度和立场，还能做什么？你如今也已经迈入圆满大道之境，距离斩3师也不远了，在洪荒算得上是一方大神通者，又掌握了这般均衡大道，就没想过超脱成圣？超脱是一直想的，但成圣还是算了。弟子也能够感受到，这天地已经接近某种极限了，容不下有生灵成圣的冲击，占据太多的资源，就要承受对应的风险。对天地干预太多，必会遭受相应的反噬。这般不稳，且注定败亡。不成圣如何超脱？成圣便是超脱。